大家好，我是长沙匡哥，我现在在武冈一中，这里正在进行的是乡小超湖南省第6届中学生运动会的足球比赛。今天将在这里决出乡小超女足的冠亚季军，争夺季军的是衡阳队和娄底队，争夺冠亚军的是长沙一队和株洲队。上篮哦，球进了，球进了！衡阳队2比0赢得季军。现场看得我热血沸腾。打！球进了！长沙队经过激烈的比拼，长沙队2比0赢下了株洲，长沙拿到了冠军，株洲是亚军。在这里，我看到了一场青春足球盛宴，也看到了湖南青少年女子足球的发展潜力。接下来将在8月6日到12日进行乡小超男子足球的比赛。同时，武冈也是一个文旅打卡的好地方。古色古香的宣风楼和文庙展示着武冈悠久的历史，云山森林公园则有楚南胜景之称。武冈又叫中国鲁菜之都，鲁铜鹅、卤豆腐等堪称金字招牌。这个夏天来武冈看球和旅游吧。